请您用大理石、汉白玉、青铜和瓷器建造一个梦，用雪松做屋架，披上绸缎，缀满宝石。这儿盖神殿，那儿建后宫，放上神像，放上异兽，饰以琉璃，饰以黄金，饰以脂粉。请诗人出身的建筑师建造一千零一夜的一千零一个梦，添上一座座花园，一方方水池，一眼眼喷泉。请您想象一个人类幻想中的仙境，其外貌是宫殿，是神庙。维克多·雨果，1861年11月25日。公元1644年，一支来自北方的游牧民族开始南下，铁骑越过长城，直达北京，象征着皇权的紫禁城落入了满族人之手。中国历史上最后一个帝国——大清，开始了。半个多世纪之后，一个来自罗马的传教士到达了广州，大清帝国南方的港口，他将从这儿北上，前往帝国的都城北京。18世纪初期，帝国的统治者严格禁止西方人进入中国冒险，只有上帝的使者传教士例外。耶稣会派往中国的传教士，28岁的意大利人郎世宁根本就没有想到，他将从此远离故土，在大清度过整整50年。半个世纪的时间，这个西方人以绝无仅有的机遇，见证了一个帝国的辉煌，也目睹了一座旷世园林的诞生。这些保留至今的传教士书信，记录了郎世宁在皇家宫廷的传奇生活。Nel viaggio dall'Europa alla Cina ho impiegato un anno. Il viaggio è stato molto arduo. Ciò è stato. 从欧洲到中国的旅行，花了整整一年时间。一路风尘，就是为了取得大清皇帝的信任。天刚刚放亮，一个太监就带我们进了一座花园。花园很大，但太监不许我们四处张望，走路也不能弄出声响。我很奇怪，皇帝并没有住在北京城里的皇宫。大清的缔造者是满人，他们来自于中国北方的白山黑水。紫禁城的新主人很快就发现，看上去雄伟壮丽的皇宫并不适合居住。巨大的宫殿由木头建造，很容易着火。高耸的宫墙虽然能够防止火灾的蔓延，也影响了空气的流通。北京的夏天酷热干燥，皇宫更像一个火炉，习惯于北方寒冷生活的统治者很不舒服。从踏进紫禁城开始，皇帝就开始寻找凉爽宜人的地方。
在北京的西北方向，距离皇宫20多公里，有一片开阔地带。几百年前，这里泉水遍布，称为海淀。就是在这儿，帝国的第三代统治者康熙终于建成一座离宫，郎世宁就是在畅春园第一次看见了康熙皇帝。Ho sentito parlare che l'imperatore ama l'astronomia e noi dall'Europa abbiamo portato il miglior astrologo. 听说皇帝爱好天文，我们就从欧洲带来了最好的天文望远镜。皇帝万岁万岁万万岁！教会只有一个目的，就是希望得到皇帝的支持。康熙皇帝对我们的礼物果然很感兴趣。但是变故突然发生了，后来我才知道，那个被当场抓走的军官与谋反的皇太子有关。人老了都会宠爱小孩，我揣测年老的皇帝也一定喜欢自己的孙子，用这个中国小男孩做模特，就是希望能够打动皇帝。如果皇帝认可我的绘画，我就能够进入皇家画院。皇上，您瞧这画怎么样？您瞧瞧，我看看这画画。皇帝在自己的书房接见了我。令人伤心的是，他并不欣赏我的作品。皇帝认为，画中的小孩尽管很真实，但只是一个小孩而已，没有更多的意境。他不喜欢欧洲的绘画方法，认为油画的颜料跟污染没有什么区别，也不理解光线带来的明暗对比。孩子的脸上怎么能有阴影呢？畅春园建成以后，康熙一年中绝大多数的时间都住在这儿，离宫也代替紫禁城，成为帝国真正的权力中心。史料记载，康熙的书房摆满了各种各样当时最先进的天文和数学仪器，他在天文和数学方面达到的水平令人难以置信。这是一个独一无二的皇帝，他能够利用仪器准确地进行远距离测量。康熙甚至亲自给儿子们讲解几何学原理。康熙对科学的态度，在中国古代帝王中绝无仅有。或许康熙已经感觉到了科学的力量，但离宫中的皇帝永远不会想到，科学对帝国的未来真正意味着什么。畅春园建成后，紫禁城就冷清多了，除了祭祀祖先和举行庆典，每年只是在冬天，北京最冷的一段日子，皇帝才会搬到这儿住上一个多月。18世纪初期，近代科学在欧洲已成潮流，而在大清，痴迷于观测天象者唯有衰老的皇帝一人。帝国的中流砥柱，成千上万的官员们相信郎世宁带来的天文望远镜
只是给皇帝又增加了一件玩具而已。帝国的基础仍然是延续了几千年的农业文明。皇帝搬出紫禁城之后，整个皇室家族也跟着住在城外。在畅春园的北边有一个小型花园，这是康熙的第四个儿子胤禛的居所。康熙一生偏爱牡丹，这个花园就以牡丹而著名。春天来临，胤禛邀请父亲欣赏牡丹，康熙在牡丹丛中第一次看见了自己的孙子，12岁的弘历。今年有12。康熙有50多个孙子，有些连面也没有见过。弘历能够见到爷爷，是父亲胤禛精心的安排。史书记载，皇帝对弘历的聪慧极其欣赏。康熙有35个儿子，个个都渴望继承帝位。在生命的最后时间，康熙一直恐惧不安，担心受到儿子们的伤害。弘历的出现极大地安慰了这个老人脆弱的精神世界。祖孙三人第一次也是唯一一次相会的这个花园，就是日后闻名于世的圆明园。由牡丹促成的这次聚会，影响了清帝国1个多世纪的历史。从此，这个皇家园林就和大清帝国的命运紧紧联系在一起。就在这年的冬天，康熙在自己的离宫悄然死去，继承帝位的人就是他的第四个儿子胤禛，弘历的生父。胤禛即位，在整个帝国引起了轩然大波，很多人怀疑他是靠阴谋篡位。关于新皇帝登基的说法很多，北京城里甚至有传言雍正毒死了自己的父亲，但是更多的人相信老皇帝因为喜欢自己的孙子弘历，才将帝位传给了雍正。我有一位同乡是皇家医院的医生，他推测康熙很可能死于突发性脑溢血。我来中国已经7年了，7年的时间，我终于学会了用毛笔作画。作为宫廷画师，我得表达自己的诚意。这幅象征着吉祥的作品，是我奉献给雍正皇帝的礼物。雍正获取权力的真相至今仍在争论，但有一点可以确认，他一直对祖孙三代在圆明园的那次聚会念念不忘。雍正登基以后，就开始大规模扩建圆明园。大清的第四位皇帝宣告天下，圆明园将成为帝国的新离宫。我所在的皇家画院就设在圆明园内，皇家画院负责整个圆明园的规划和设计，总设计师就是皇帝本人。
作为圆明园的主人，花园所有的设计工作最后都由皇帝亲自审定。这些现藏于法国国家图书馆的绘画，是当年圆明园的真实写照。在圆明园建成以后，宫廷画师根据园林中的景观临摹而成。在公元1723年，宫廷画师们为扩建圆明园而绘制的设计图大致也是这样。像康熙一样，雍正在艺术上有很深的造诣，皇家画院又集中了帝国最优秀的一批画家，他们是中国文人的精华，因此圆明园的设计既蕴含着中国传统文化积淀了几千年的审美情趣，又处处铭刻着总设计师雍正自己的理想和意志。圆明园的设计思路主要来自于两个方面：模仿中国南方迷人的自然风景，再现中国诗歌与绘画中的意境。这个景观的设计就来自于唐朝诗人杜牧一首家喻户晓的诗歌《清明》，表达的是一种淳朴的田园情趣。而这个凿池观鱼的想法，则是为了效仿杭州西湖一处著名的自然风景玉泉观鱼。作为帝国的最高统治者，雍正的理想是将现实和想象中所有的美丽和优雅都汇聚在他的离宫中。画师们根据雍正的旨意规划设计，但是这样的设计图在今天看来几乎不可能变成现实。奇迹的创造者是一个鲜为人知的建筑世家。这是设在圆明园内的皇家样式房，样式房的核心是一个雷姓的家族，这个叫雷金玉的人既是家族领袖，也是圆明园的总建筑师。帝国初期，雷金玉在修复被战火破坏的紫禁城时，因技艺超群被康熙看中，从此雷金玉就成为皇家的总建筑师。在大清帝国200多年的时间里，许多重要的皇家建筑都是这个家族的作品。在完成了帝国的第一个离宫畅春园之后，圆明园的修建又摆在了雷家面前。这是在施工前专门给皇帝审查的建筑模型，称为烫样。烫样使建筑布局和空间形象一目了然，它由木条、纸板等最简单的材料加工而成，可以拆卸和灵活组装。烫样充满了中国式的智慧，是这个建筑世家独一无二的创举。皇帝批准烫样之后，具体的施工设计才可以进行。根据烫样，皇家建筑师就能画出精确的施工图。这是雷家绘制的各种施工设计图，现藏于中国国家图书馆。今天，我们只能从这些两个多世纪前的图纸来想象当年皇家园林的建筑盛况。规模浩大的圆明园凝聚着雷氏家族的心血，也是帝国建筑艺术的最高峰。